立法院新会期九月十五号正式开议，国民两党上午各自召开党团大会。原住民立委强调，希望在第八届地方会期能够让原住民族自治法顺利通过。原住民族的自治推动条例，我们过去都已经是有四进四出了哈，这次是拼第五次。那我们是希望说，我们原住民自治推动条例已经是有共识了，在这里真的拜托我们民进党团，朝野党团啊，能够支持这个法案，能够在。这个会期能够通过。我们昨天开立法行政研讨会的时候，很遗憾的，就是相关原住民的法案呢都没有在国民党里面并没有列为优先法案。不过我们还是期待，原住民自治法跟这个土海法还有这个禁法补偿的相关条例能够再列。为优先的法案。而民进党主席蔡英文也亲自坐镇党团大会，为明年立委选情提振士气。在调查自认为是艰困选区的立委有哪些时，几乎在场的立委全数举手。有些人的选情虽然艰难，但是还是以国会的议员的职责为重，这一些我相信选民都会看在眼里，中央党部也一定会全力支援各位的选情，让大家没有后顾之忧。所以在这里呢，我要调查一下，谁认为自己是艰困选区的请举手。太夸张了吧！立法院新会期才刚开议，朝野立刻上演正所税攻防战，两党都发动甲级动员。国民党要力推红秀柱版修法，民进党要立党，并主张先废除现行正所税。立法院才刚开议，就已经相当热闹。记者吴马斯导秀台北市采访报道。